千里关注不会迷路，大家好，我是龙哥哥。现在去市场上买水果，这个没法再把采购钱变私房钱了。和市场边的船夫沟通，可以知道仙林岛上仙女的线索。根据船夫口述，仙林岛上不仅有仙女，还有老太婆。仙女老了会变成老太婆吗？可能在岛上没有敷面膜吧。还能找到去苏州的船，这是能离开小渔村前往大城市的船。四处搜索下可以找到藤甲，回去和婶婶说花25文钱买的，好，又贪污了25文。现在去买水果，然后可以回去。村口小妹香兰跑来报信说婶婶病倒了，这个病来得太突然了，还好我查了很多私房钱可以给婶婶看病，但是医生说婶婶没得治。还好王小虎让我去仙灵岛求药，王小虎说岛上有漂亮的仙女会施舍灵药救人，于是我准备出海寻找仙灵岛了。黑苗人老大居然来指点我，他告诉我岛上有迷阵，但只对有法力的人有用，对凡人没有影响。他交给我破天锤，让我摧毁岛上的阿修罗像才能进入水月宫求药，而且还骗我吃下了忘忧散，这是一种慢性失忆的药。好吧，一场仙女奇缘要开始了，一场爱情悲剧也要开始了。预知后事如何，且点关注下集视频更精彩哦。上西瓜视频关注龙家猫咪，每天龙哥哥都会和大家分享我有趣的养猫日常，记得点关注哦。每个人都有一个超神的梦想，点击关注哦。